初学万用表怎样使用？其实很简单，现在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，特别适合新手朋友。比如我们买个新的万用表回来了，首先第一步，我们把这个电池给它装进去，这后盖这里有个螺丝，我们给它拆掉，然后把电池装进去，这个正负极都有标志的。再把盖子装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表棒给它插上去。像这里有个红颜色的，有个黑颜色的，等于说这里写了一个 COM， 这个就是插黑色的表棒。像这边就是插红色的表棒，这边可以测量风鸣档、二极管档、电容档、电压档、欧姆档都可以。像这两个插孔基本上用不上，这边是测电流的，所以说我们直接这样插上去。小万用表我们最常用的也就是4个档位，一个是电阻档，一个是直扭电压档，一个是交扭电压档，一个是电容档。像这个直扭电流、交扭电流，我们一般用的很少，基本上用不上。首先我们来说一下这个风鸣档。风鸣档的意思也就是说车是通断的，比如像这个保险丝，如果里面烧断了就会不导通。像这个灯亮的有响声，那说明这个保险丝就是好的，没有烧坏。也可以测量一些线路什么的，比如话这个电源线，我们测量的时候就这样一根线一根线的连接，如果都是导通的，那说明就是好的，不导通这个线就坏了，是吧？像这边是一个电阻档，等于说我们可以测量这个电阻，还有一些电线或者电器有没有漏电的情况，一般的我们就用这个档位。比如话我们来测量一下这个电阻，像这个电阻是个10K 的，你们看正好是10K， 所以说这个电阻就是正常的。像这个档位也可以切换的，比如话我们调到200兆欧，这个档位一般是测试有没有漏电的情况。比如像一根插头或者家中的电器，我们测量插头有没有漏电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是找到它的一个接地，然后测量下面的一个角，就像这样。你看这个表没有反应，如果这个表小于20兆欧或者50兆欧，一般的就有漏电的现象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直扭档，直扭的档标志是一个 DC， 下面一个横杠。像直扭电我们用的还是比较多的，比如话像这个电池，这里就写了一个 1.5 伏，那我们就直接来测量一下。像这边是一个负极，这边是一个正极，我们直扭电是分正负极的，所以说黑表棒是负极，红表棒是正极。我们这样测量一下就知道了。你们看 1.5 伏，这后面的就不用看了，电压太小，可以忽略。那说明这个电池电量还是可以的。如果我们表棒侧反了，这前面就会有一个负 1.5 伏，那说明这个表棒接反了啊，但是也可以读出它的电压。还有一些像这个充电器、适配器等等，这上面都有。比如话你看这里写了一个 DC 19.5 伏，说明这个充电器的输出电压就是一个 19.5 伏的直流电。我们只需要这样测量一下这个接口就知道了。但是这个是 19.5 伏，我们这个档位需要调到20伏上面，因为如果调到2伏上面的这个数值就不够了，是吧？再来说一下这个交流，交流的表示是
AC 下面一个波浪形。像这种我们一般的是检测家里的插座有没有交流电的，像我们平常用的，也就是说是220伏，你们看225伏，那说明这边电压也是有的，也是正常的。像这交流电不分正负极，我们随便这样测或者这样测都是可以的。像我们平时维修电脑板，这上面的电压大部分都是直流电，除非是插头进来的时候是一个交流电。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下电容档。像我这里有个电容，这边是一个耐压160伏，容量是47微法。我们测试电容的好坏，一般的是要看这个容量，不需要看这个电压的。47微法，我们就需要调到这个档位。如果我们调到20这边，那肯定不够了，是吧？这也不分正负极，我们随便测。你们看46，那说明这个电容也没有问题，是好的。最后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电流档位，虽然我们用不着，但是的话我们可以简单的了解一下。比如话，我们就拿个电风扇来试试看。这个电风扇我们直接测量一下它的插头，所以说我们需要选择交流电流，然后我们就需要把这个表棒插过来，因为电流档插头是在这边。因为测试电流，像这种弯网表检测起来要比较麻烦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弯网表串在这个线路当中。比如这个是电风扇的插头，我们这边重新接一下线。平常我们这个是直接插到插头上面的，也就是说交流220的。等于也就是说220的2根线过来了，一根线是直接到电风扇这边了，还有其中的一根线是经过这个表棒到达弯网表，然后从弯网表这边再到达电风扇这一头。也就是说把其中的一根线断掉，把弯网表接上去。好，连上去了，然后我们再把弯网表其中的一根线碰到这个电风扇插头上面去。好，你们看，我们这个弯网表就可以看到电流了。看到吧？这上面测试1.3，好，大概就这样子的。不过在实际运营当中用的非常少的，所以说弯网表怎么使用，方法就是这样子的。你们学会了吗？